还有退潮了，今天带你们到迷洪镇里面找大货去。走，发现一个狗腿鱼，也叫二愣子鱼，你瞅瞅，大海的隐藏高手，它会握沙，瞅着没？嘿嘿嘿嘿，啊，收了啊！这个东西非常的好吃。哇塞，又发现一条长嘴鱼啊！你瞅瞅这个小鱼啊，这个全身都是肉，瞅瞅，哎还哎，收了。发现一条多宝鱼，哇塞，你看这大海的隐藏高手不是白叫的吗？你瞅瞅，嘿嘿嘿嘿，谁也发现不了啊！收了啊！发现一个石头蟹啊，瞅瞅，我的妈，警觉性非常的高啊！你扒拉我，看看这个这么大，这边有个小螃蟹这么小，瞅着没？这个螃蟹说你碍我事儿了，兄弟们，收了啊！速进我的直播间，给我点个小红心，加个关注，看我赶紧直播。